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沙拉阿伯。哦，我今麦第一间足水的民宿哈，第一代民宿呢，伫个加拿大温哥华的附近一个小镇的民宿。我呢小一个吼，就对台湾飞来到加拿大哈。我伫个九点外清晨，诶，伫个台湾的时间下暗十一点外，坐九点钟的飞行机飞来到加拿大温哥华家。我带搭着飞行机啦，个塞七点钟的车，伫个温哥华附近的一个小镇哈。啊，因为我朋友带家附近，所以我就想先来因家附近带，给讲了当做一起去哈。来参观一下哈，芭比在外面抽烟，然后我们看一下我们今天晚上要住的地方啊，因为外面想说明天再带大家出去看一下啦，因为外面黑漆漆的哈。那里面一进来，右手边就是一个厨房哈，从这边进来之后，一个厨房，这厨房对我们来讲应该是没有什么作用的，因为我们也不会煮东西哈，大概就是顶多煮个泡面，他家的是那个客厅，加几个小桌子让家崩，他规划的是一个置物柜呢，置物空间，等于说储藏室啦哈，不怕会有人看起来喝啦。好，接下来讲讲吊衣服的地方吧。好，然后冰箱，这两间房间呀哈，两间房间，所以加一间哈四间呢。这间我有朋友来跟我们会合，哎，这个一个小地方买啥物件，开开看卖。介绍啊，我不开两会，我嘛是一个吊衫的所在啦。所以这间房间是无特间的哈，他们个嘛是布置啊，这熟悉。我电话也拍过，大家看一下，去电话吧。好，电话。哦，来你做胖呢？这是一间房间。啊料哈，啊别再过来。一个玄关呐、啊、吼，一个回廊的所在，啊，加一间辛苦抗晒的所在，电话在倒啊，台底嘛，开予大家看一下。啊，对，这当淋浴，啊，买当泡澡的所在哈，大家看一下。啊，来加着一间较大间的房间，这间房间。太大间哦，这嘛是一个衣橱啦，我头下个拍开看哈，嘛是一个迄、那个放物件的所在，置物间衣橱的所在。然后这边呢有一个 laundry， 应该是洗衣服嘛。哦，对，这张洗衫啦，啊，洗衫地方应该洗嘛，哎，很高。哦，这是的，洗衫的所在。我开电灯给大家看一下哈，对，房间放在嘛加醋加醋味哈，应该讲这是房间的一个通道里来啦，好 ，OK， 我大概应下起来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要朋友会合，现在时间是加拿大晚上的九点多，那等一下朋友要带我们去吃饭，然后吃完饭再回来休息。那所以让我们调时差啦，啊，不过我想想完哈。我们平常生活就不正常了，应该没有调时差的问题，所以等一下，吃完饭回来再看看哈。那明天，明天会出发，再到处走走玩玩看看哈。好，那先介绍给大家看一下，我今天刚下飞机来到加拿大温哥华，这也是我第一次坐飞机坐那么久，来到那么远的地方哈。啊，之前我还是出国去投东西，泰国、日本、新加坡、泰国、日本、新加坡，还有香港。在招手部呢 ，OK， 好，我们先到这边。那等一下去吃饭的话，回头再回来休息，然后明天再拍外面给大家看一下哟。那先到这边，我跟大家说声拜拜，我是沙拉，我们下支影片见。